生女来电，你确诊怎么爬爬灶？她崩溃惊吐遭恶男泼粪恶整。有一个陌生女子打电话来跟我讲说，你不是确诊怎么还爬爬灶？男性女子莫名其妙竟遭诬陷确诊新冠肺炎，还被制作成假传单散布各资，说新店会变成第二个万华。现在罪魁祸首抓到了，就是他。33岁的男子邱明祥，因为和男女有车祸纠纷，竟恶搞恐吓，现在被依违反严重特殊传染性肺炎防治等罪嫌逮捕，并羁押禁见，成为这波疫情以来散布假消息被羁押的首例。现在疫情严峻，还来扰乱民心，被告邱明祥会这么做，只是因为私人恩怨。原来2年前，他和担任公职的蓝姓妇人发生车祸理赔纠纷。当时邱男签下切结书，答应支付后续的医药费，蓝女因此没有报警。事后他被医生告知要复健半年，他就打电话给邱男请求6万元理赔金。而就是这通电话，蓝女的噩梦就此开始。我跟他讲说，医生说我要复健半年，他就开始骂了，就恐吓我，然后一天打了10几通，然后说要让我身体流水，如果知道我家住址要叫小弟每天处理我，我很害怕。男女报警提高后，更让邱男气炸，变本加厉。他从不起诉处分书上得知男女地址后，不止恐吓他，还在去年大年初一跑去骚扰男女哀莫的哥哥，要对方下跪，也常常半夜跑到男女住家附近放鞭炮叫嚣。然后另一方面跟我恐吓说，我今天已经都观察好了，他从前门进来，他说你唯有跳下21楼，他可以放过我全家去，要不然的话，他就一个一个照这个模式逼死我们。邱男无所不用其极，还松脱男女汽车前轮的螺丝，企图影响他行车安全，甚至在车底装追踪器，掌握男女行踪。逮到他返家的时候，趁机泼粪，吓得男女不敢自己出门。有次儿子开车载他，邱男也跟踪逼车。是我们下来以后是没有那一台。不要管他，不要管他。嘿嘿，他攻击我们的车，我们人在车上。他是怎样攻击？他用东西丢我们的车。近日邱男趁着新冠肺炎延烧之际，制作假传单诬陷男女确诊，到处张贴，上头还把男女的手机、身份证字号等各自通通公布，造成附近居民恐慌。检警巡线逮到邱男，查扣他的手机、烟火等等证物，依违反严重特殊传染性肺炎防治以及恐吓强制等罪嫌，且有反复实施之余，申请羁押禁见获准。接获这个消息，已经被骚扰2年苦不堪言的蓝女哽咽表示，没有想到这一次竟然成功了，我们非常感谢，都只能说老天爷对我太好了，也听到我们的心声。动新闻台北报道。